我们今天吃羊蹄，风太大了，发型都乱套了。嗯，先洗羊蹄、哎，洗洗，再把这个毛囊取出来。哎，这个就是毛囊，把这个取出来吃着更干净。了、啊、我帮你。不用不用，你你去熬个茶就行。行。你洗完了这个，弟弟倒锅放水呀、啊。嗯，一会儿焯水。 过来好那个，那不挺好、哦？这发型又好起来了啊！羊蹄 <laughs> 子先焯水，放点姜葱。我们的羊角焯好水了，弟弟把这个原汤倒一下吧。嗯，都有放，油热了放冰糖，炒出汤色，放葱姜蒜。火了火了，放豆瓣酱。 火了火了火了出酱香味儿，薯叶薯皮八角、乱七八糟调料放。滴滴水，嗯，走，停止，哦、放羊蹄，干辣椒放，麻辣椒放点儿，生抽老抽一起出。 黄豆粒那么大的大粒盐，放，煮的烂糊点煮两个小时，滴滴盖上锅头盖，哥，好期待呀，那不挺好。